1971年8月4日，中华人民共和国与土耳其共和国建立外交关系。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与土耳其共和国政府根据尊重独立、主权、领土完整、不干涉内政、权力平等和互利的原则，决定自即日起建立外交关系。土耳其政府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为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。中土两国政府决定一次行政手续和物质准备就绪，即互派大使，并商定互相在各自首都为对方的建馆提供一切必要的协助，并根据国际准则和惯例为对方使馆执行任务提供方便。